金娘子，需要帮忙吗？我已经没有好处给杨警官了。本官今日心情好，免费。杨警官，今日不举报民女，民女已经感激不尽了。去哪儿啊？找陈三郎。来吧。怎么不走啊？那赵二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有急事，杨警官为了帮我才会如此。你找我可是有何事？啊，没事，你平安就好。你要是有急事，你就先去忙。马上要下雨了，赵二哥哥，你快回去吧。哎，郎君，哎，可算是找到你了。马车就在前面，快随我回去吧。别跟着我！哎，郎君，你别跟着我！都交代好了。行，我送你回去。可不可以再送我去一个地方？多谢。下这么大的雨，我不建议你去别的地方。我想去见一下赵二郎君。我看他刚刚脸色有些不对，他应该是有急事找我。你确定？确定。行吧，就当我修功德了。你二人若修成正果啊，可别忘了，我今日冒雨送你去见秦老的恩情了。走吧。谁呀？我是吉英英，请问赵二郎君回来了吗？哦，晋娘子啊，郎君他还没回来呢。那他若回来，麻烦您转告他，我一切都好，让他放心。好。
回去吗？还是再等等？回去吧。来，多谢。坐稳了。这样。司马，把司交出来，交不出来了吧？司呢？把司交出来。 阿兄，把我们家的司也搬出来。好。上面每一份都标注了各家店铺铺名，各位，请验货。你怎么可能染出来？你没有红，我没有什么。总之，这朱元同定是假的，假的，定就是假的。 诸位掌柜也是做了大半辈子生意的人，这是真是假，难道你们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不，你怎么证明它是真的？那你怎么证明它是假的？那你得先证明它怎么是真的。你先证明它是假的，你先证明它是假的，是真是假？假的，不得由本官来定夺吗？潘验官，验货。是。杨警官，在下已经查明，这下的确是朱元同，不会有假。你可看仔细了啊，这可关系到各家锦户的利益，还有本官的清誉，不得马虎，想清楚了再说。千真万确，这一事不仅色彩牢固，而且色泽亮丽，是精品中的精品。我阅诗无数，但还是头次看到这么好的诗啊！美人既醉，朱颜脱形，恰如其分。行了，只是让你验诗，没让你验诗。诸位既然没有异议的话，那本警官在此作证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货。且慢，怎么了？杨警官，这未经登记造册的司也竟敢公然贩卖，季娘子眼中可真没有王法呀！诸位拿他的司就不怕扯上官司吗？杨警官，是否该秉公执法呀？是啊，杨警官，是啊，杨警官。那个，诸葛洪，本官近日记性不太好，你可还记得这朱元陀到底有没有登记造册啊？啊，这个，我也不太清楚了，得查呀。对，得查，好好的查，仔细的查，慢慢的查。是。那小子真能赶回来吗？快了吧，劳烦杨警官再拖延一会儿。还是娘子有远见，杨静兰果然来了，好像是有意的在拖延时间。他既敢拿皇命来压我，那我便让他看看，这益州城到底是谁说了算的地方。
杨警官，你这分明是在拖延时间。你急什么？本官刚到任不久，凡事都要小心谨慎。都在这等着，不是正查着呢吗？查着呢吗？这不查着呢，急啥子？杨警官，按理说这朱元妥可是你自己亲自登记造册的才对呀，怎么会记不住呢？哎，诸葛，今天中午吃点什么？还吃什么？一堆东西还在查。身为警官，竟然光天化日之下以权谋私，包庇罪犯。桑长史，桑长史，您怎么来了？他们都在这儿议论我朱元妥未登记造册，您快给评评理呀！桑十四回来了吗？是啊，桑长史，您来的正巧，下官正在办理此案，有刁民叫嚷，还请桑长史主持局面。桑十四郎去长安看他阿姐了。你们问他干什么？哎，不会因为这点破事，你们把他也拉下水了吧？啊？是他主子请您过来的。换花染坊违制染色，违规交易。羁押染坊所有人员查封换花染坊，所有赃物就地销毁。哎，不，桑长史，桑长史，请三思啊！收得好，收回。桑长史，这应该是警官的案子，您怎么抢上了？杨警官，此案情节严重，关系重大，上面已将此案移交本官调查，你可有异议？这上面的人是谁啊？上面就是上面。您都是国丈了，还怕上面的人？我不过是个名头，人家是有实权的。来人，把他们给我带走！事情因我而起，要抓我！死不教父之过，长兄如父，有什么事冲我来？不是他干的，要说抓我！什么抓我？有什么好吵的？你们一个都跑不了，给我带走！桑长史，且慢。英英，你先歇会儿，阿娘替你说。阻碍公务那可是重罪，他们不懂，你也糊涂吗？桑长史，民妇只是有几句话要讲。诸位，我知道你们今日前来，并非要害我季家，而是要来取私。如今朱延陀就在眼前，眼下各位就要血本无归，难道你们就这样无动于衷吗？登记造册，分明是有人故意加害我季家。季家为景业增光添彩，何错之有？今日若我季家被抓，无人声援，日后你们再遇到其他困难，难道还指望有人出手相救吗？别说了，不可蓄意煽动他人。桑长史，民意难为，若你今日要执意烧私，恐怕会失去民心。作为父母官，你就不怕益州的百姓在背后议论你吗？是啊，桑长史，我阿娘说的对，季公公说的对吧？对吧？是为什么议论你嘞？既然民情如此，本官也不违背民意。这厮啊，
本官先不烧了，但是人，本官今日必须带走。刀下留人！造册的文书，你一本，我一本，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杨警官不是猜到了吗？本官可猜不到。这造册流程冗长，有心之人必定会从中作梗。与其环环防备，不如就留一本在明面上，任他们随意出征。那这另一本，我们就要暗度陈仓，找个人送往长安，而这个人要在长安悄悄把这件事办成。那这个人选，还真有一个。圣人口谕，跪！落花纷纷，烧却多。美人玉醉，朱颜驼。娘娘新得一把朱颜驼团扇，手持团扇，为圣人献舞，博得龙颜大悦。圣人命宫中采购朱颜驼，所至蜀锦，为娘娘裁制一拳。就这么多了，起了吧。这是圣人口谕。是啊，圣人说的。你谁呀？有何凭证？若是没有，这可是欺君之罪。兔崽子！别说圣人口谕，你还敢要凭证？兔崽子，你喝点酒就胡说八道啊！我没。诸位，犬子喝醉了，他喝醉了。我没喝醉，我没喝醉。既然是玩笑，那桑长史是不是该带人走了？那就带。别，等一会儿，我还没说完呢。还有呢。啊，登记造册的文书，哎，有长安盖了章的啊。这么个好东西，你怎么才拿出来呀？你圣人口谕都没有用吗？桑长史，登记造册可是成了？成了，造册已经成了，但看来这儿没有什么事了，还是请杨警官善后，告辞了。走。哼。新实物会一场，那就如期交易吧。各位掌柜，请验司交清余款吧。可以。这是我家，这我家的那个。哎呀，这我家的。你们几个要不要？扬眉吐气，一雪前耻。今日在我家设宴庆功，可好？好，就等你这句话。我安排。啊，对，还有那个。哎，放肆！玉媛，让他上来。你说这怎么办呀？怎么说？这都什么事儿啊！我现在就要去了结那姓赵的。我跟你去，我早想揍他了。走。哎，切莫冲动，切莫冲动。如果这么做英英能够开心的话，我早就冲出去烧了他们赵府了。可这么做只会让英英更难受。这酒我是喝不下了，要喝你们喝。娘，我干嘛去？莹莹，这菜你刚才来，正找你呢。没摆齐呀，这菜越冷不好啊。这你爱吃的哈。我爱吃。你们怎么还没动筷呀？不是说好了你们先开始吗？
是我们家菜不好吃，还是我们家酒不好喝呀？啊，没有，特别好，正宗好菜。来，酒来了，婷儿，快给大家倒上。今日季家大难不死，今夜咱们好好庆祝一番。对，今夜不醉不归。哎，那把酒倒上吧。啊，来，酒倒上。来，我倒。来。今日我们这宴啊，目的是为了庆功，别的事情都不重要。你们也放心，我没事儿，不用担心我。但是呢，我今日让大家久等了，我先自罚3碗。第1碗，好酒啊娘！第2碗。接下来要敬3碗。这一碗敬阿娘还有阿兄，谢谢你们一路上对我的支持还有呵护，让你们担心啦。这一碗，敬我们飞花会。来，若是没有各位兄弟姐妹信我、护我，便没有我们今日的旗开得胜。敬大家！哪儿的话呀？要是没有你，哪儿来的咱呢？是吧？就是。虽然爷这屁股都颠破了，但是圣人口谕，刀下留人，这爷能吹一辈子。他是吹一鼻子，说自己屁股颠破。我们也吹嘛。干了。好难呀，别再喝了，还有一点。这一碗敬我阿玉，谢你无畏风雨，救我于危难。但是那1贯钱你记得还。哇！哎呦，这酒挺烈啊，娘。哎，你们干嘛呀？怎么不喝不吃？是我们家的菜不好吃，还是我们家的酒不好喝？来，大家动筷子吧。快倒上，吃喝，动筷，来，夹起来，来，酒也倒上。来，今天不醉不归。不醉不归，来，少来点。哎呀，来啊，娘一起来。不醉不归，来，不醉不归。来。英英，
你知道阿娘当初为什么会嫁给你阿爷吗？你阿爷他呀，心里只有知锦，整日耗在锦房里。他看上去不解风情，也不够温柔，不够体贴。但是他可以为了我倾其所有。看一个男人爱不爱你，值不值得托付，不光要看他平日里的表现，还要看他遇到磨难时如何选择。若这个男人为了权势利益可以抛弃你一次，那么日后他便可以抛弃你100次、1000次。像这样的人，弃了不可惜。你实在没有必要因为这样的人让自己伤心难过呀。傻孩子，哭吧，啊！想哭，你就痛痛快快的哭出来。哭过之后，就把该忘的人忘了，再好好过日子，好不好？看你这样子，昨天晚上没回去啊？我提一句啊，照理来说呢，我不该管你的私事，但是你的私事影响到你的心情，影响到你的心情，就影响到我们的公事。有话快说。赵二郎君移情别恋了，你可以趁机表现了。你是不是不曾喜欢过一个人？干你何事？你若真心喜欢一个人，便会感他所感，知他冷暖，忧他疾苦，愿他欢愉。至于他与你能不能长久，这些都是其次的。倒也有理。晋娘子现如今一定十分难过。不过晋娘子也非寻常女子，她如此强悍又清醒，想来不出3日，定来也就没什么问题。不过是他故作坚强罢了，踽踽独行，穷穷竭力。知他者为他心忧，不知他者为他何求啊！杨警官，咱们的人在牛府外盯了几日，牛府今日有人到山上去了，是密林中一处隐秘的山洞，里面亮着烛火。终于动了，会不会像上次一样，是戒备的暗哨？暗哨？岸上会有烛火吗？上山的人是谁？是牛五娘子身边的那个婢女，叫玉媛。难得啊！他曾用这个婢女在我面前做过苦肉计，弹压过桑长史。以他的秉性，为了不节外生枝，定会把这枚棋子弃如敝履。
可他竟还会重用她，让她上山，说明这个婢女对他来说不一般。怎么，你打算撬开婢女的嘴啊？倘若有一天，有人抓了你，问你我是来做什么的，什么目的，你会说吗？当然不会。但是，我是为了主人。河灯一支30文。30文，这么贵，能不去抢啊？我又不是没放过河灯，不过2文。我这个叫洛神灯，相传是当年洛神用过的。洛神用过的啊？哼，多个名字就要多这么多钱，哪个冤大头才买？你随我过来。我阿姐这酒叫做文君酿，难道说所有喝文君酿的人都是冤大头吗？无论是这文君酿也好，还是那洛神灯也好，不过是多了个人名，这大伙儿啊就都喜欢来凑热闹了。金娘子难道不想凑这个热闹吗？我懂了，你再与我说说蜀地还有哪些名人吧。我读书少，不知道。在外游历多年之人，便是读书少，见识也不少。大不了我赚了钱分你一些便是。噫吁兮，危乎！高哉！蜀道之难，难于。你过来呀！难于上，青天。蚕丛集于途，开国和莽敢。尔来48000岁，出于秦塞，通人也。其当太白有鸟道，可以横绝峨眉巅。地崩山摧，壮士死。然后天梯实战相勾连，上有6龙回日之高标，下有冲波逆折之回川。黄鹤之飞，尚不得过。元脑欲渡，成喷。哎，小心！蜀道在南，拦不住人间壮志。愿姬娘子翻过层峦，前程似锦。玉娘，你我儿嘛，莹莹一会儿才回来，想不想替她出口恶气？做什么？你帮我写几个字，用左手写。我们这么做，茵茵真的会开心吗？不一定啊！快走！哦，快点！我今天这么做，我是高兴的。你能高兴也挺好，也不枉费了这一遭。别太担心，茵茵不过是失去了一个跟她不太合适的人，伤心难免是要伤心的，但不会死，更不会伤心一辈子。子宁是不是
也和茵茵一样伤心。你阿娘没教你吗？多多赚钱，少打听别人的闲事。这可不是闲事，你也不是别人。杨静兰，嘘，别凶！亏你要吵醒我阿娘，我打断你的狗腿！国亏啊，国亏！你说我什么时候才能够堂堂正正的从你们家大门走进来？国亏啊，国亏！你记住了，不管是墙头还是正门，凡是正人君子，都不该随意到未出阁的小娘子家里来，徒惹非议。哎，季娘子，你真是何意啊？难不成你是想留我喝杯茶？杨警官不是喜欢飞来飞去吗？何必走这个门？还是说走那儿？那我还是走这儿吧。如此，多谢季娘子指点。那我这便去做自己的事了。多谢杨警官今日宽慰。还有就是，早点休息。难遇上青天。哼！季娘子，哎呦，你是鬼啊！你一大清早的跑来我，大早上闹什么鬼啊？你受伤了？我去叫诸葛来接你啊！哎，我能和你聊聊吗？你的伤口需要赶快处理，我见不得血。你怕我连累你？打扰了。等一下，最好你惹的不是什么大麻烦，不然我把你丢到江里喂鱼。等着。这是李白。你让我说那些蜀地人名时，便想到用来做这个了。多谢杨警官赐教，我准备联合锦户做一场锦衣售卖。你要入锦业了？季娘子果然志存高远啊！我们家以前本来就是织锦的。你来这边坐。季娘子这是准备给我隔帘医治啊？我又不是大夫，你要救命也不会找我。那，擦擦伤口。
你看起来心情很不好，可是因为打输了。我看着像输不起的人吗？那得看输的是什么。季娘子认为什么不能输？对我来说，是家人和信念。还记得初入江湖的时候，爱就是爱，恨就是恨。谁若敢在我面前伤天害理，便要先问过我的剑。可如今做了官，却都不一样了，似乎没有了黑白，也没有了善恶。你若想把恶鬼从地狱里面揪出来，就得自己先到地狱里去滚一遭。我都这样厌恶了，我师父那么爱干净的一个老头，又是怎么忍下来的？季娘子似乎不愿意跟我聊天。杨警官说话向来草蛇灰线，步步为营，我听不懂，所以也不知道该怎么聊。你想知道？可你若知道了，就下不了这条船了。我得先知道答案，再考虑要不要上杨警官这条船。那你看看这个。这是从哪儿得来的？捡的。有什么问题吗？不知道。上任警官沈如风是我师父，我不相信他是病死的。我这次回益州，便是为了来查他的命案。这厮，就是我在查此事的时候得来的。这厮用的是我阿耶蜀红丝的配方，但染丝与织锦不同，天气、温度、湿度的不同，都会导致丝线颜色瞬息万变。染丝的人必须站在染缸边随机应变，所以，即便有了秘方，也未必能染出真正的蜀红丝。你说这丝是假的？为了增亮固色，用硫磺熏制过，与真正的蜀红丝谬以千里。我阿爷去世后，市面上偶尔也出现过仿制的蜀红丝，我见过几次，这次这个算是最接近真品的了。杨警官，上次你说宫中急需蜀红丝为皇后补衣，你不会病急乱投医，把这丝当作蜀红丝交往长安去了吧？你可还记得你阿耶因何获罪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师父临死前，就是在调查蜀红丝，还有你阿爷的案子。季娘子有没有想过，我们想要的，很有可能会是同一个真相？原来这才是杨警官今日来找我的目的。来之前没想说的，可不知道怎么了，聊着聊着，就都告诉你了。你不相信我？来日方长，我会让你相信我的。不过现下，还劳烦季娘子伸出援手，帮我系一下这个布条。热水免费，伤药无钱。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。来，哎，你系得轻一点。嗯。
季娘子这手劲够大的。恭迎牛将军回场。张刺史客气了。牛将军护佑剑南道百姓，劳苦功高，辛苦辛苦。1年不见，牛将军还是威风依旧啊！牛将军一路舟车劳顿，下官为您备了接风宴，不知可否赏光啊？你是新任警官？下官杨静兰，见过牛将军。杨家大郎几届锦王盛名在外，不成想三郎也这样一鸣惊人啊！竟然做了益州城的警官。牛将军妙赞了，我呢也是第1次为官，还请将军多多提点。牛副都督此人虽非善类，但到底这益州城是节度使的益州城。张刺史是节帅在益州城的一双眼睛，有张刺史在，他牛副都督怎么着也不敢明目张胆地动手。满城相迎，他连马都没下。刘瑾手握兵权，战功累累，是节帅手下第1员猛将，他自然不把任何人放在眼里。但是，他只是个副都督，就算他再狂妄，终归还是有几分忌惮的。人家都说于掌柜不通人情，我看并非如此。人情是要给有人性的人做，没有人性，哼，我理他做什么？多谢于掌柜夸赞。您今日约我在此，可是那些衣服做好了？啊，那衣服就在对门的铺子里。晚些时候，请季娘子衣冠。季娘子这些好主意，跟谁合作，对方都会欣然接受的。为何找我于家呢？飞花会刚刚成立，有名气而无底蕴，和大景户同盟自然是最好的。于掌柜为人正直，人心宽厚，自是殷殷首选。季娘子若是一位男子，必定能成就一番大事业。千秋万载，城市的女子亦不少。有八卿，有卓文君，还有武皇，哦，还有女娲。人是女娲造的，说明本就是女子造了这世间。阿翁言浅了。阿爷，请用茶。你好大的胆子呀！竟敢擅自决定自己的婚事！这没你的事儿，还不下去？是。阿爷，女儿并非钟情于赵修远，而是为了您考虑。您志在锦业，与其让我嫁给一个远戚，不如将我许配给一个未来的锦王。未来的锦王，
他赵家不过是个商户，怎么跟节度使的远亲相比？阿爷是节度使的亲信，受命驻军在益州城外。再攀远戚，与我们并无异。益州籍，这5年都是杨家夺的锦房，我们只能在山中造节。若女儿嫁给赵家，让赵家代替杨家，成为新的锦王，接手宫中订单，岂不是可以光明正大的偷天换日？这话你同赵家讲了？待女儿嫁入赵家，成为一家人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这个道理，我想他们会明白。这个道理，恐怕连你自己也没想明白吧？女儿并非只顾念自己的亲事，我已握住杨金兰的把柄，要杀要查要留，皆由阿爷做主。我听说杨金兰查到锦房了，调杨金兰上钩的地方是假的，我们真正的锦房还在原来那处，戒备森严，还请阿爷放心。一连死了3个警官，朝廷之前不查，是因为自顾不暇。如今太子缓和了2派之争，朝廷断不会像之前那样对地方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蜀锦价值连城，朝廷绝不会放任。等这批织造完成之后，立刻把那锦房处理了，以免夜长梦多。至于那个警官，暂且先不要动他。女儿明白。小婿，拜见丈人。你怎么来了？五娘遣人告知将军回来了，让我前来拜见。他要不说，你就不来了是吗？小婿身份低微，怕独自前来会冒犯了丈人。你叫他来做什么？有一重物，我想请您一观。再召2郎君来，也是让他看看我的嫁妆。蜀红丝。方才郎君在我阿耶面前不卑不亢，进退得宜。看来郎君是想通了。我只是尽一个丈夫和女婿应有的礼数罢了。郎君适应得这样快，倒是令我有一丝后怕。既然成婚已是事实，即便我心中不悦，我也会以一个丈夫的责任待你。至于你，我不奢望你能孝敬公婆、和睦妯娌，但希望你能略懂一个儿媳起码的礼节。诸位街坊乡亲们，少林爷老曾言：“小看红湿处，花重锦官城”，道出了我们蜀锦的风流灿烂。前不久，我们飞花会借青莲居士、女教书等名士才女的诗词，挥发灵感，与余家锦合作，做成10种华服。今日与大家共赏。哎，
蜀红，蜀红不是早就没了吗？没有了，怎么回事？我季家以蜀红丝闻名，家父去世后，蜀红丝也随之绝迹。但蜀红一词，它的原意是指蜀地染出的红色。小女不才，不能重现我阿耶的蜀红丝，但是我能为大家现看更多的蜀红。此衣名唤山花蔓，是用朱颜驼、绯色、水红三色混合而织就。这以青莲居士诗歌自成一段风流。两人对酌山花开，一杯一杯复一杯。我自玉眠卿且去，明朝有意抱琴来。此衣名唤九霞，留银红做主色，丁香和橘红为配色，乃是取自女教书的诗词。酒气分为九色霞，武陵仙域五云车。春风因过东君社，偷样人间染百花。诸位，接下来为大家奉上《虞美人》。好俊俏的小郎君，这身衣服倒是蛮好看的，只是那头上的花和脸上的胭脂，老天爷！这是赵家的迎亲队，莫要挡道，速速让开！哎呦，你们赵家真了不起！这么说，整条街道都是你们家开的喽？就是，先来后到这个道理懂不懂啊？你们不懂，3岁的小孩都懂。就是，你们要是再不让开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哟，千万别客气！来，怎么不客气啊？你想怎么不客气啊？不客气，个来呀！来呀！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想怎么样？你说怎么样？你想怎么样？你告诉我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我们快让！不让开！说了我们不让！他们谁不行？让！今日是赵二郎君的大婚之日，我们让一让，又有何妨？让路可以，但是这份热闹不能让！我给你们舞一段！祖父答应我，说若我能取得这次的解放，就允我
向姬家提亲。还没有放飞就灵验了呢。女诏为我而来，就是不一样。扶摇直上，蒋安，这不正是我心中的你吗？知我者，赵二郎君是也。我们努力了这么久，好不容易可以在一起了，不要吧。也许我们的情感并没有你想的那么重，但是我放弃你，是我自己的选择。王旗接待，代代相传。打土豆第3煞，一打荣华富贵，2打金玉满堂，3打3元一，4打龙凤呈祥，5打五子拜相，张四是6撒六合同春，7撒您怎么也来了？夫妻偕老。刘将军在此，谁敢不来啊？你看看，这半个益州城的权贵不都到了吗10撒十全大吉。心腹马鞍平秤过。